北京奥运火炬接力境外第五站的传递于北京时间7号下午6点半左右在法国巴黎拉开帷幕。5个半小时之后，火炬按照计划完成了在巴黎的传递。北京奥运圣火在巴黎市内经过5个小时的传递，于当地时间4月7日下午5点30分抵达夏乐蒂体育场。当最后一名火炬手手持响应火炬进入体育场时，全场响起了热烈掌声和欢呼声。在场的北京奥组委代表和巴黎市政府官员以及国际奥委会代表同全场1000多名观众一起见证了奥运圣火在体育场熊熊燃烧的动人时刻。在这个过程中，我们注意到法方有很多的热情观众在高喊着北京加油，北京奥运加油，我对他们的这种友好感情深为感动。那么我相信呢，随着我们奥运会的工作准备工作的进一步深入，我们必将举办一次很有特色的奥运会，能够使各国人民推进友谊、推进合作、增进了解的这样一个目的一定能够达到。共有80名火炬手参加了传递，其中包括5名中国火炬手，他们分别是当地的华人华侨代表、中资机构代表、留学生和中国大使馆工作人员。他们分别在巴黎市内不同地段完成了奥运火炬接力。整个火炬传递路线从埃菲尔铁塔出发，沿着塞纳河两岸，中途经过凯旋门、香榭丽舍大街、协和广场、卢浮宫等著名景点，最后抵达法国奥委会所在地夏乐蒂体育场。北京奥运圣火在巴黎结束传递之后，将前往美国的旧金山，开始在美洲的境外传递。运送北京奥运圣火的专机在北京时间7号凌晨从伦敦飞抵巴黎。中国驻法国使馆人员及法国奥委会官员等到机场迎接北京奥运会火炬接力运行团队。当地时间7号晚上10点，北京奥运圣火结束了欧洲之行，离开巴黎，前往第六站美国的旧金山。圣火将于美国西部时间9号下午1点，也就是北京时间10号凌晨4点，开始在旧金山进行1个半小时的传递。旧金山的奥运圣火传递活动将从麦克维湾出发，80位火炬手将在近10公里的路程中沿海而行，途经海湾大桥、渔人码头等多个标志性的景点，最后到达终点赫尔曼广场。旧金山是美国西部重要的海港城市，也是与中国开展贸易和文化交流最早和最频繁的美国城市之一。在奥运百年的历史上，奥运火炬曾经4次经过旧金山湾地区。2008皇帝故里拜祖大典于今天上午9点20分在河南新郑举行。现在就请导播把信号切到现场。今天是4月8号，即农。好，欢迎各位继续锁定新闻60分节目。俄罗斯国家杜马主席、统一俄罗斯党主席格雷兹洛夫在7号透露，俄国家杜马将于5月8号批准普京担任俄罗斯新政府的总理。格雷兹洛夫说，俄罗斯当选总统梅德韦杰夫将于5月7号正式就职，次日国家杜马就能够批准卸任的现总统普京担任新政府总理。这样一来，普京就能够在5月9号以总理身份参加庆祝苏联卫国战争胜利而举行的红场阅兵式。俄罗斯今年计划在时隔17年之后，重新在胜利日红场阅兵式上展示最现代化的重型武器和飞机。格雷兹洛夫还表示，统一俄罗斯党是国家杜马的第一大党，受到俄罗斯大多数公民的支持，有能力保证普京政策的延续性。他提议由普京领导统一俄罗斯党。去年12月，支持普京的统一俄罗斯党以较大优势在第5届国家杜马选举中取胜，成为杜马第一大党。该党推出的总统候选人梅德韦杰夫，在今年3月2号举行的总统选举中，以70.28%的得票率当选新总统。7号，欧盟委员会出台了一项新规定，允许在欧盟范围内乘坐飞机的旅客在空中使用手机，而新规定暂时还没有涉及到手机的资费问题。欧盟委员会说，这项新服务让乘客在飞行于所有欧盟国家上空时，都可以安全地用手机接打电话或者是收发短信。目前90%的飞机乘客携带手机登机，按照现行规定，为确保飞行安全，乘客必须在起飞后关闭手机，以避免信号干扰，这无形中限制了手机用户在飞行途中的信息传递。根据新规定，乘客的手机信号并非直接接入地面网络，而是借助在飞机上配置专门的手机通讯网络，通过卫星与地面连接，更好地解决了飞行安全与信息传递之间的矛盾。
目前已经有部分欧洲航空公司在进行试点工作，预计最早会在年内推出空中手机通信的新服务。虽然规定当中没有涉及在飞机上使用手机的资费问题，但是欧盟委员会负责信息社会和媒体的委员雷丁呼吁运营商们在启动这项新业务时定价要合理透明，以推动这项新业务的发展。伊拉克总理马利基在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七号播出的电视采访当中说，美国国务院与私人保安公司黑水公司续签的一年合同没有得到伊拉克政府的批准。马利基说，伊拉克政府正在讨论如何规范和监管外国保安公司的行为，尤其是对这家滥杀伊拉克人的保安公司来说，事情还没有完结。2007年的九月份，黑水公司保安在执行安保任务的时候射杀17名伊拉克的平民。伊拉克方面经过调查认定，黑水公司保安无缘无故向平民开枪，应为事件负责。黑水公司称其保安是出于自卫。美国联邦调查局于去年的11月份介入调查，目前调查还在进行当中。再来看一组简讯。巴以领导人恢复定期会晤。以色列总理奥尔默特和巴勒斯坦民族权力机构主席阿巴斯七号在耶路撒冷举行会谈，这是自3月初阿巴斯宣布暂停与奥尔默特的定期会面以来两人的首次会谈。双方在会谈中同意重启此前暂停的和平谈判，争取在今年年内达成和平协议，实现双方在安纳波利斯中东问题国际会议上做出的承诺。双方领导人还同意恢复每2周一次的定期会晤。意大利打击黑手党出重拳。意大利警方七号在意大利南部卡拉布里亚等地对意大利黑手党集团恩德朗盖塔展开大规模突袭行动，总共抓捕该组织38名犯罪嫌疑人。警方说，在此前进行的调查当中，警方发现了该犯罪集团的3个武器藏匿地点，查获了一批 AK-47 冲锋枪和炸药。恩德朗盖塔是意大利3大黑手党派系之一，被指控进行走私毒品、武器交易等犯罪活动。戴安娜死因调查盖棺定论。负责调查英国王妃戴安娜死因的陪审团七号作出裁决，认定戴安娜之死是由司机的疏忽驾驶和狗仔队的追逐造成的非法杀害。对戴安娜死因的调查从去年10月2号开始，期间总共传唤了250多名证人。陪审团的裁决意味着英国官方对戴安娜死因的调查已经结束。1997年，戴安娜和其男友多迪乘坐的轿车为躲避紧随其后的狗仔队超速行驶，不幸在巴黎隧道里发生了车祸。在很多好莱坞影片中都有这样的情节，一名经验丰富的消防员或者警察在面对突然发生的恐怖袭击或者自然灾害时临危不惧，凭借自己的智慧化解了这场危机，并且解救出自己的家人或者朋友。不过现实生活并不像电影中描绘的情节那样浪漫，当恐怖袭击或者灾难真正降临的时候，什么样的经验或者知识能够真正帮助你躲过一劫呢？下面让我们到美国联邦紧急措施署开设的一个培训班上去看一看。这里是美国新墨西哥州的一个小城普雷亚斯，英文的意思是沙漠中的盆地。这里就是美国联邦紧急措施署开设的应急培训班的训练基地。在为期一周的培训中，学员们将接受一系列培训，从如何应对自杀式恐怖袭击，如何解救生命垂危的人质，到如何安全度过飓风等知识一应俱全。美国联邦紧急措施署的负责人表示，他们开设这个应急培训班的初衷是让每个有可能接触到恐怖袭击或者自然灾害的工作人员尽量多地掌握一些自救知识，保护自己的生命安全。这个应急培训班的学员主要包括警察、消防员以及其他直接接触大量群众的社会服务人员。每个参加培训班的学员都不需要缴纳任何费用。据悉，联邦紧急措施署每年要给这个培训班补贴2200万美元。这个培训班上的所有课程都不在教室教授，学员们每天都是在这样的模拟现场，一边体验着无处不在的危险，一边摸索着逃出困境的方法。一些学员表示，这个培训班让他们懂得了当炸弹在附近爆炸时应该如何保护自己，而这些知识很可能在危急时刻救自己一命。I think everybody has a misconception of Hollywood, you know, and actually to realize how far away you actually have to be, otherwise you possibly suffer injury or death.
出于对气候变化和能源枯竭的担忧，科学家纷纷在寻找替代能源，并且加紧研究如何更好地利用可持续能源。近日呢，以色列工学院的科学家就宣布，他们发明出一种太阳能气球发电器，有望以更低的成本、更为方便地获取太阳能。这个漂浮在几百米高空的气球就是以色列科学家发明的太阳能发电器。按照设计，实际应用的气球直径将达到3米，气球表面整齐地贴满2毫米厚的特制太阳能电池板，所发电力通过与气球相连的电缆线传回地面。The idea was just to take advantage of the high dimension, and when you do that, you basically save lots of land resources, and you generate a system which is much more green, it's much more sustainable, it's much more reliable and affordable.由于发电器采用球形设计，一天的大部分时间内都可以接收阳光的直射，因此大大提高了发电效率。据计算，一只直径3米的气球发电器能产生最高70伏的电压，功率大约为1000瓦，相当于面积为25平方米的传统太阳能电池板产生的功率。此外，这种太阳能气球发电器的成本不到4000美元，比传统方法节省60%，因而对那些太阳能特别丰富的地区尤为适用。目前，以色列科学人员正在做进一步研究和测试，预计一年后，这种太阳能气球发电器就能投入使用了。据澳大利亚健康咨询组织统计，60%的澳大利亚人存在着肥胖问题。现在，澳大利亚的企业纷纷采取健康策略，为员工的健康投资。周末的墨尔本阳光明媚，由澳大利亚各企业联合发起的3项全能赛从海边开始了。5000多名企业员工将先后进行400米游泳、10公里自行车和4公里长跑比赛。运动量虽然比奥运会的铁人3项赛差远了，但是对成天坐在办公室里的企业员工来说足够了。这就是澳大利亚各企业采取的健康策略的一部分。实行这样的健康策略需要一定的投资，包括组织活动的费用和激励员工参与的奖励。平均每30个人要花15000澳元和14000美元。即便如此，实行健康策略的企业仍然在不断增多。We're finding now a lot of companies are coming to us looking for workplace interventions and executive health programs, whereas in the past, 4 or 5 years ago, it was very much us knocking on their door and trying to educate them on the benefits of workplace health programs. 这笔健康投资究竟是赔是赚，还是企业自己算得明白？据澳大利亚最大的私人健康基金会统计，身体状况不佳的员工平均每个月的有效工作时间只有49个小时，而健康的员工一个月可以干143个小时。身体不好的员工平均一年要请18天病假，而健康的员工一年只请1到2天的病假。员工缺乏锻炼，体重增加，疾病缠身，将会大大降低企业的生产力。澳大利亚企业每年由此产生的经济损失超过300亿澳元和280亿美元。除了敦促员工积极锻炼身体外，澳大利亚企业对员工的定期体检也开始实现强制化管理。沪深股市节后强劲上涨，涨幅双双超过4%。姚明再次接受伤情复查，对中医治疗充满信心。锐利不变形，平滑不怕皱，刚柔并济，精品西裤虎都打造，虎都西裤。雅洁物尽，凝聚智慧和力量，只为心中梦想，成就天地间。未来在于创造，雅洁物尽。百水都江堰，问道青城山。各位好，来关注这一时段的中国新闻节目。第16届国家和地区奥林匹克委员会协会代表大会7号在北京开幕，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全国人大常委会委员长吴邦国出席开幕式并致辞。吴邦国说，
奥林匹克运动是全人类的共同财富。今天，国际奥协第一次在北京召开大会，这为正在筹办2008年奥运会和残奥会的北京增添了新的光彩，再次体现了国际体育界及各国朋友对北京奥运会和残奥会的关心和支持。吴邦国指出，发展奥林匹克运动，促进社会和谐发展，是中国人民和世界各国人民的共同心愿。中国政府积极支持和参与国际奥林匹克事务。2001年，北京成功申办2008年奥运会，极大地激发了中国人民的奥运热情，形成了迎接奥运、参与奥运、奉献奥运的良好氛围。我们相信，北京奥运会和残奥会的成功举办，必将对扩大中国同世界各国在体育、文化等领域的交流与合作，推进世界和平与发展的崇高事业，产生重大而深远的影响。吴邦国强调，中国政府和人民将恪守承诺，继续加强与国际奥委会、国际奥协和国际体育界的合作，抓紧各项筹办工作，确保北京奥运会和残奥会成功举办。我们热忱欢迎世界各国各地区的运动员、教练员和各界朋友前来参加、观摩和报道北京奥运会和残奥会。国际奥协主席拉尼亚在致辞中说，国际奥协一直坚定支持北京奥运会的组织工作，并且相信北京奥运会将会为中国未来发展和中国奥林匹克运动谱写新的重要的篇章。国际奥委会主席罗格、北京奥组委主席刘奇等也在开幕式上致辞。国际奥协由国际奥委会所属的205个国家和地区的奥委会组成，是仅次于国际奥委会的国际体育组织，代表大会每两年举办一届。